最近这段时间呢，时不时的就得咳嗽啊，就咳得死去活来的。但呢，平时也没事，想咳的时候就咳了，我就有点很纳闷，到底是什么一个问题啊？想解决这个问题啊。这个是我看到那个充气人呐、充气人呐、咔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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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外星人呐、打那个充气人呐、往里面充气的时候，有时候，充气的时候呢，气卡在喉头那边了，因为他一个头嘛，要往那边送的时候，气卡在喉头那边的时候，一下子卡住的感觉啊，一下子卡住的感觉，或者呢，有时候在那个在打气的过程上的那个这个充气人呢、晃荡的时候，叭一下子脖子就像我们那个气球一样的。或者一个气球人一样，有时候那个风一吹，体位不对的时候，咔一下子卡住了，这个气不通了。我那个症状，其中有个症状就是这个，因为最近经常灵牌讲的那个外星人打气嘛，咔嚓咔嚓咔嚓打气的时候，那个充气人呢，然后在这飘，这样晃荡的时候，脖子，往下一低的时候，脖子一下子卡住了，啊，气不通了。所以这个时候就咳得死去活来的，咳得死去活来，咳得死去活来的是叭一下子把头顶起来了以后，叭气通了啊，是这个也有很大关系啊。我明白了啊，明白了。啊，今天早上临牌的时候咳得死去活来，原来是外星人那过滤水的时候，突然水管子里的水喷出来，喷到这里，呛了一下，刚才也呛了一下啊。呛了一下，一股气也出来了。然后刚才，临牌呈现的是打充气人了啊，气卡住或者脖子那边一下子低下来的，暂时性的卡住，所以咳得死去活来，哇一下子打通了，又没事了，是这么一回事，好，知道了啊，再见啊。